他打个白金的不随便打吗？米盐，米盐呢？焖盐，盐。卡特死了，崩死他！可以，搞笑呢这，真敢追呀、啊！这螃蟹一级学个 E， 咱也没法跟他对拼呢，我感觉。一 A 走位，平 A 吃药，平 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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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平 A。行呗，不太，不是那么特别赚，这是啥意思呢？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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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！八个牙路，一下，哎呀！哎，算了，我自己来吧。为什么莫甘娜会来了呢？啊，莫甘娜打野呀、啊！先来个耀光出门儿。螃蟹推线挺快呀，我们峡谷质检员看看这青训队的这打野到底有没有技术，到底以后能不能成为一个这个明星选手啊？我看人可准了。莫甘娜五个兵，五个兵，谢谢出卡出卡 ，EAW。好了，一他一下，嗯，干啥呢？我抠你一下，一 A 打半溜，双个抠，没蓝了，我天哪！一 A 抠，平 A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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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平 A。抽一下，我长不长？
莫干那能干嘛？不用害怕。可爱，回家了。来个燃烧宝石，莫干辣没闪现，螃蟹啊，螃蟹的闪好像有，但是它有闪不一定能有用。可以，这波线别推了啊，杀不了了。我们大招打了一个闪，还行。卡特17刀，22刀，那卡特为啥不补刀呢？其实卡特我玩了，我发现那卡特这个英雄不是那么特别狠。我靠，维克多闪现躲流头 W， 我看见了。那中路4个人，我给他中路放点眼儿。省着那螃蟹去中，咱也没办法。跳弹下去啊，我把这莫干辣先杀了，螃蟹不好杀，算了，一人一个 buff， 我还拿个峡谷，哎，屈服了。我他 monkey 拿到了峡谷先锋，如果这波能把螃蟹越塔杀了就舒服了。先扣他一下，看看伤害怎么样，没打掉血呀，再扣一下。我觉得差不多可以杀。舒服了。莫干辣是要来呀，莫干辣，莫干辣挺烦人呐。我们先把三项除了，这个低保一会儿看看吃不吃吧，我看看能不能再杀他一波，直接把一血塔拿了。其实这把最好是给中路放，我一会儿不行直接转中路，我就中路放。中路虽然就一层塔皮啊，但是中塔非常的重要，中塔比上塔重要。
저기 학살 중입니다. 최종. 적을 처치했습니다. 제압되었습니다. 적을 파괴했습니다. 没事, 二塔也没了, 没人呢, 关键. 항상 최고를 추구해. 再给我往上创一头峡谷先锋，精神病似的，非得找我打。没事，高地没了，也没人呢，这。来人了，我撤了。2700块，回家了，回家出点装备。确定这是 IG 的打野吗？还需要成长啊，说实话。薅着死了。这啥意思？干哈呢？这必须得闪了呢，这人有点多，不闪现我们可能是要没。这边一下下来五个人，你这耗的血，推塔来。都没有用。漂亮，高地拿下。你们推中，我去推上，看看对面小黄毛来不来。再见，我的刘哥！哎呀呀呀！走位，给了一个一 K， 哎呀，不推好了！哇，这反应！哎呦，这反应！这就是年轻人的反应吗？喂，对对对，哎对，好嘞，哎，是你嘎啦。
这螃蟹挺有意思的。他们的小黄毛挺肥的。我操了，这也不让动啊，全是那空。小黄毛这是要无敌呀、啊！我一看呢。谁点的投降？他们家不就小黄毛有点人头吗？完了，莫嘎辣比较烦人。那卡特一杠五，萨路一杠五，莫嘎辣二四三，不就辅助个小黄毛吗？多大点事儿啊！真是，还投降？谁点的呀？点了。打个峡谷来，打个峡谷，我把上路拆了。小龙吗？盾马上没了啊！可以要，把屎给我吃两口。直接打小龙，我其实直接可以上高地呀、啊。这都什么伤害呀？怎么打我身上这么痛啊？不行啊，我是我们家唯一一个前排，我觉得我得出黑切。要干啥？要打大龙啊？不可能吧？那扯犊子呢吗？惩戒，可以，我耗着。
내가 왔다! 两路应该是没了。嗯，这干嘛呀？不打了，回去打的话有小黄毛不合适。 反推中路，你们应该不太行吧？好痛啊！ 真的是好痛啊！开龙，打龙啊！ 死了，EJ死了，那不随便打吗？没事，薅着上去死的。三二一，回头，回头，回头，漂亮！他只要敢回头 Q， 我们就能 E 到他。把上路推了。 全死了，GG！你用大招跟他呀！ 大招咋不跟人呢？搓一会儿。哦，有尿色。 白送一个卡特，薅着是不是要偷家去了？薅着，咱们先打前排啊。 没事，薅着死就死吧。这莫嘎拉太烦人了，老有 Q， 贼恶心，而且跑的贼快，追不上他。
开塔，银银。插队队，还有一把队。